大家好，我是谢雷。像现在很多平台演员喜欢去国外发展，像美国的唐人街、法国巴黎，还有新加坡、泰国这些地方，其实唱评弹的人都非常的多。平台学校今年的招生刚刚结束，也意味着又一批学生即将毕业了。有很多学弟学妹都私信我，去国外唱这个发展怎么样，收入怎么样，合同应该怎么签？那我们就去新加坡看一看，那个地方华人比较多，中文也基本能够交流。出发！看看我们住的酒店外面，已经有人在晨跑了。这里是完全是热带的样子。在这个上面唱评弹，现在一个月是3500新币左右，但是要长期签合同，基本上是至少6个月以上，1年2年，你短期肯定不行的。现在在新加坡唱评弹的演员很多，应该有10几位了。之前好多年也有人邀请过我们，但是因为合同签的时间太长了，我和镜子没办法一直离开家里，所以就没办法来新加坡唱。那么尤其今年开始啊，新马泰不是都免签了嘛？那么短途来唱的演员就更多了。今年我看到我的朋友圈，好多演员都来新加坡演出了。关键还是这里收入高啊，基本上1个月唱都是在3000到3500加币左右，包吃包住。那换算成人民币就17000、18000。你国内那些固定的演出的地方哪有这么高的工资啊？当然，对新加坡人来说也不算高收入，这里平均工资要4000的。我们演员在这里唱3000多的话，其实没有达到他们的平均收入。这么快，2个冷饮19新币，折合人民币100左右。不过对他们这里来说，价格是不贵，毕竟他们赚新币花新币嘛。来了国外啊，你就会发现学好英语是太重要了，真的。现在所谓的去英语化，我觉得不太现实，因为英语是全球通嘛，你出来之后很多地方讲中文，人家都听不懂。这个摊位围的人最多，因为价格便宜，一个小的冷饮大概只要新币1、2块钱，折合人民币10元，是我在新加坡看到最便宜的店了。虽然评弹学校开了50、60年了，但是现在全世界加起来能够唱评弹的，就是能够在外面表演登台的这些评弹演员加起来啊，可能就400、500人左右，真的不多。不然这个东西也不会是非遗，其中1/3在体制里，分布在江浙沪的各个团体。那么剩下2/3呢？其中的1/3是在江浙沪的各个景区里，平江路、山塘街那些茶楼。那还有1/3呢，就是在国外。华人华裔聚集多的地方，其中新马泰又占了当中的1/3。我一个班的同学现在有在法国巴黎唱的，美国唐人街的也有一个，但是他们都没结婚，而且也不准备结婚。不结婚自由啊，结婚了你很多有小孩有家庭了，没办法出去1、2年的。真的太漂亮了，完全的热带风情。镜子，你看看这里和苏州大洋山的植物园，是不是有点像的？但是它这个是原生态的，对，大洋山是人工造的，所以大家看了我这期视频啊，应该就明白了为什么要弘扬民族文化，就是要让它走向世界，因为民族的就是世界的。